居然还有高手！追！阁下是何门派？也是为金雪丹而来吗？既然阁下不回应，那莫怪在下无礼了。好快的身法，居然能轻松躲过我的速灵剑气！再快点，再快点，再快点！小娃娃，是你呀！爷爷，我带你闯出去！小娃娃，不要暴露了自己。看你还往